第32届金像奖日前在香港揭晓，杨千嬅勇得影后殊荣。出道以来，杨千嬅是圈内出了名的大小姑婆，性格非常开朗。2009年8月，杨千嬅与丁子高结束爱情长跑，在美国拉斯维加斯注册结婚。如今儿子 Torres 就要满1岁了，想必家庭幸福、工作顺利的杨千嬅每天都会面带笑容。近日，杨千嬅一组罕见少女旧照曝光，照片中的她留着齐刘海，圆圆的脸蛋配上清新的笑容，十分可爱。长大后，杨千嬅改变了发型，斜刘海使她看起来更加成熟，但笑容依旧爽朗大方。在一张与朋友的合影中，杨千嬅更是笑到合不拢嘴，难怪网友评论说从小就是大笑姑婆。虽然已经升级为39岁辣妈，但面对年龄这个敏感的字眼，杨千嬅却毫不害怕。她一直认为乐观的情绪是最好的护肤品，当你大笑的时候，皮肤便能焕发出一种耀眼的光彩。面对工作压力，杨千嬅保持着心境开朗，对皮肤有很大的帮助哦。